关主播什么事？来宾早安。我是不觉得有问题的。为什么这样子？你比如说今天你要通过三分之二修宪，你的反对党是不合作的，那你需不需要考虑哪一些人要收，哪一些人不收？这个我们有不同的意见。可是你说能够不能够收一些比较好的，可以吗？我觉得我没有问题的。我们不应该从一个道德制高点说这个是错的，那个是错的。你有实际的考量，今天你要不要通过宪法修正案？